我的酒还没喝完呢，。全买。你喝多了。哟，雷哥，你谁呀？我不认识你。让你干什么呀？我的酒还没喝完呢。先走了。我的酒还没喝完呢。雷哥，你放我下来！你凭什么管我？就凭你欠我的。我欠你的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还欠你的，你放我下来！我说你疯了吧你？我是疯了，我早就疯了，你现在才知道我是一个疯子吗？我没有爱人，没有工作，我现在连家都没有了，我就是一个一无所有的疯子。你为什么要管我？你为什么要管我？你就不应该管我。我就是一个孤魂野鬼，我随便死在哪儿都可以，谁都犯不着管我。你松手。你以为我想管你吗？我要不是看在他的面子，我管你是死是活。杜小苏，你一天到晚装疯卖傻，你给谁看？好，你以为你今天喝死了，我就会双手把那套房子的钥匙供到你牌位前了吗？你当然不会，因为你恨我，你巴不得我输了那场赌局。你以为我就不痛苦吗？他走了，我的心就没有了。却是他和他的。你见过没有心的人吗？人海中的不羁，就是我这样，就像电影里的那个行尸走肉，孤魂野鬼。谁能猜得透最后的结局？起来。起来。